不是阿信，原来亚瑟和约翰开启死眼之后，声音区别这么大。首先，亚瑟开启之后，放大听可以隐约听到钟表滴答声，而这是约翰开启死眼的声音。类似于在风中夹杂着心跳声，这就引出一个问题：死亡之眼这种能力是哪种人才有资格拥有？我个人觉得这是神枪手的实力表现。比如现在有一个神枪手，拔枪很快，射击很快，一枪爆头，那么这个人在其他普通人眼里就是一个射击很快的人，一瞬间杀掉对方；而在神枪手眼里，这个期间其他人的速度是比较慢的，因为自己速度非常快，显得其他人就很慢。所以我觉得死神之眼就是神枪手实力的体现。而如果你还在用耳机或者主机喇叭玩大表哥2，那么你将 get不到死神之眼顶级的声学细节。其实顶级的神枪手秘密都藏在声音细节里，而这款 OXS-OC Thunder Pro 加影院级游戏音箱，直接将 MX 影院的 7.1.2 杜比全景声搬上了桌面给你打游戏，让你真正沉浸在这片西部大陆。为什么说这个真物理 7.1.2 声道是影院级级别的体验呢？ OXS-OC 把需要占用一个房间面积大小的真立体声场浓缩在了这个桌面音箱和卫星环绕颈枕里，实实在在的10个声道10个喇叭。就比如我们现在听崭新的左轮和泡过水的真的有非常大的不同。配合这个颈枕卫星音箱，可以说直接将敌人的脚步声 3D 映射在了你的面前，这简直就是声音物理外挂呀！并且需要注意的是，这个卫星环绕颈枕所采用的是 5.8G 无线技术，相比于普通键鼠的 2.4G 还要更快得多，并且在电竞平台优化方面更是做到了全平台适配 PC、PS、Xbox、Switch 甚至手机都通通兼容，并且针对于不同游戏还提供了3种不同的音效预设，还有就是我最喜欢的 RGB 音箱灯效，可以根据游戏画面节奏而变化。总之，这款 OXS-OC 影院级电竞音箱相比普通音箱做到了真物理 7.1.2 声道，并且实现了桌面级立体环绕音效，这能不冲吗，兄弟们？最重要的是，现在正是好价好礼暴击时刻，别怪我没提醒呀！接下来放一段实录，让你们切身处地的感受一下。Morgan。Morgan.